保养肺部，我们会先首推2个穴位。第一个是我们这个胸口的膻中穴。那我们怎么去找膻中穴？其实它就是在我们2个乳头的正中心这个点。那这个点，我们轻轻的去点按它。我们点按这个位置，其实它刚好是我们2个胸大肌交汇的地方。我们把这个胸大肌交汇的地方把它点揉开来之后呢，这时候你在呼吸就比较顺。这时候真的对，有时候我们呼吸不顺或咳嗽，很多时候都是因为我们胸大肌太紧绷。因为我们有时候伏案工作啊，或者你在打电脑的时候，我们手都是握在前面，这时候会有圆胸跟这个夹胸的这个圆肩夹胸的状况。你把这个胸大肌按开之后，它对我们的气管还有对我们的呼吸是有帮助的。那另外一个可能就要请那个物理治疗师，我们来示范一下。来示范一下背部。如果真的你咳嗽，甚至像刚刚那个陈医师说开始有喘的这个症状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先找到我们的第7颈椎。第7颈椎就是我们请物理治疗师们稍微头低，这时候第1颈椎是比较凸的这个地方，比较凸的第7颈椎棘突下一些些，那左右我们各2个点，这个是我们的定喘穴。那定喘穴这时候我们可以透过按压的方式，或者呢我们用刮痧板啊，把这个棘突2边的这个穴位把它刮到稍微微微泛红，这个也会让当下它有一些喘咳的表现，可能就会比较好一些些，就会比较舒服。那但是我们在刮的时候是要用力的刮它吗？还是轻轻刮就好？轻轻刮就好，因为我们不希望是刮到皮肤有受伤，大概微微的泛红。微微的泛红就可以。对。那除了说，我们有这个膻中穴，然后定喘穴刮开之后，我们可以再做一个呼吸的一个功法。这个是我们8段锦里面的一个叫做双手托天理三焦。那怎么做呢？其实我们一般上班族他可以就是想要休息的时候就站起来，那我们就站着，大概脚大概与髋关节同宽就可以。那它有2个动作，第一个我们就是手捧着我们这个肚子的丹田这个位置，因为我们吸气都是要气沉丹田。那这时候我们先深呼吸，吸，然后手先到这个膻中穴位置，吐气的时候再放回丹田。好，这第1阶段。那第2阶段在吸气的时候，我们就要双手托天，手就要拉上来了。拉上来的时候就配合一样吸气。那这时候甚至你微微有一点点垫脚尖，就把你的脊椎拉开。甚至有些人在这个时候他会听到他的脊椎咔一声，好像对咔2声。一样吸气，那吐气的时候，双手再往2侧放下吐气，这感觉很像伸懒腰对，伸懒腰。那可以重复这个动作，我们可以做大概因为我们通常是这边跨出去，你可以做3次。那这时候我们收回来之后，跨右边你再做3次，大概6次为一个循环。